在深蓝色的海洋里，有一种好奇的睡母，名叫杰玛。与它半透明的朋友不同，杰玛的色彩鲜艳，会随着它的情绪而变化。有一天，它发现了一个隐藏的海湾，一只名叫萨姆的害羞海马感到孤独。杰玛决心结交新朋友，邀请山姆一起探索海洋的奇观。他们与摇曳的海造公舞，与顽皮的海豚玩捉迷藏，甚至与智慧的老海龟超西分享故事。随着友谊的不断发展，杰玛和萨姆决定组织一场水下才艺表演，来自世界各地的海洋生物都加入了进来。唱歌的海星、杂技螃蟹，甚至还有挑剔他物的乌贼。大海上会当照阵阵笑声和掌声，才艺表演成为一年一度的盛事，给整个水下节带来了欢乐。Gemma 和 Sam 的友谊向每个人表明，无论你们有多么不同，总有一些特别的东西可以分享。因此，在海洋的中心，杰玛和山姆的故事变成了一个关于友谊、接受以及海洋生物聚集在一起庆祝其独特才能使所发生的神奇时刻的故事。结束。